了我们有多久没见了，你也不接我的电话。我知道有些事你始终放不下，也许你还在怪我吧。是老天的捉弄让你失去了爸爸，其实我也很想他。现在的你成了家里唯一的男人，你要照顾好妈妈。听说妈妈已经有了另外一个家，祝她幸福吧。说小妹生了一个可爱的娃娃，我多想